好，亲爱的投资朋友，大家好，带各位来看一下哈，值得一看再看的经典啊，第137个单元，这里面来谈投资心理是操盘工具的一部分哈。好，那先带各位来看一下哈，为什么同样的一条消息，既可以解释为利多，又可以解释为利空啊？你看这条消息出来上涨完毕之后，你发现报纸上写的这个叫利多，你发现一条消息出来的，这个收完盘之后是下跌的，就把报纸解释成利空。好，再来哈，那为何伯南克2次讲的完全一模一样的话，股市的反应第一次可能是大涨，第二次变得却大涨大跌，却完全不一样？这些东西跟投资心理有关系。好，带过来看哈。那这里呢是这个是在这个即将要出版这本书，叫做卖出时机与放空技巧啊，这个主要是在谈怎么去卖哈。那这个书是那个 Elder 的那个操作生涯不是梦之后的那个出版的一本最新的一本书哈。好，这个投资心理是操盘工具的一部分。很多人认为软体、指标、K 线、布林线、基本分析、财报啊，甚至于总经都是操盘工具的一部分，而没有将投资心理纳入。投资心理是操盘工具的一部分吗？好，来看哈，操盘工具、投资心理书名哈，这是书名。在第2章里面谈到投资心理与风险管理的部分哈。你这操盘工具是什么？你可能有一台电脑，一些应用软体，像一个资料库，你可能上过一些与交易相关的网站，你的书架上可能摆满了这个交易相关的书籍，你可能认为这就是操盘必要的条件，那么你就忽略一个非常重要的。这个操盘工具啊，投资心理是操盘工具的一部分。你的情绪、希望与和恐惧会直接立即影响你的交易。你脑袋里的东西影响你的成功或失败，会比任何的科技来得更大。你做的决策的过程必须是透明和公正的，才能从经验中学习，并成为一个成功的交易者。好，这个是在谈这个投资心理是操盘工具的很重要的一个关键的环节。好，带各位来看一下哈，这个书现在目前正在处理中啊，这个年底之前应该会出版啊。这本书叫做《卖出时机与放空技巧》，Elder 写的书，那是在那个操作生涯不是梦之后出的这本书哈。这个目录的部分啊，第一个部分投资心理与风险管理的部分，这里面谈了3个重点在里面。着手与买卖技巧、投资心理、风险管理、交易记录，他们这3个最大的重点放在最前面。那这个里面其中的第2项里面的这前面在谈投资心理，就是我刚跟各位看的那个部分的东西。好，第2个部分买进之后的卖出技巧啊，这里面有3种啊，放手放空的卖出技巧。第4部分空头市场的操作技巧啊，然后还有这个参考书目跟这个寰宇操盘系列。好，另外请各位注意哈，8月2号跟3号这里有什么投资心理基础班，还有这个进阶班的部分在寰宇。另外呢，卖出技巧的部分，这放空技巧也涵盖在这个班里面啊。这个是10月25号，现在目前报名的人数30几个啊，实际上报名并且已经缴费的30几个啊，这个班啊在10月份的部分。好，如果你对这个班有兴趣报名呢，那么简单的方法跟各位讲，你到这个老师的这个第1个部落格去的时候，往下面开始拉啊，这个开始是第1个，就像上面开始拉下来这里哈，这里有一个这个寰宇课程的部分，你从这里点下去啊，直接点下去啊，这个操盘课程的部分里面有说明。那你要报名的部分呢，就是刚才老师带各位看的另外那个下面的那个网址，你直接做连接就可以连接过去哈。我带你看一下你怎么去要找到这个报名网址的部分，这里有一个寰宇课程报名讯息，这里面从这里点下去。这里点下去直接就到了这里来。那这里面呢，就是要报名，你看你要报哪个课，像投资心理就这边点下去就可以到了。好，这个单元主要带各位来看的是来谈这个投资心理是操盘工具的部分，请各位千万不要忽略，投资心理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，大部分人都认为这个是不重要，都错误的哈。好，那这个单元跟各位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收看，谢谢。